新手剪影片不知道如何搭配音效吗？GPT 就是你的最好帮手，只需要使用这段提示词，再上传场景图片或文字，请 GPT 帮你产出主要音效、环境音效、气铁鼓强音的英文描述词，再直接使用 ElevenLabs 生成，就可以解决一个一个挑选视听素材，还迟迟找不到满意素材的烦恼咯。让 AI 成为你练习路上的好帮手，按下关注，每周探索 AI 工具新亮点，追踪锚点影音，带你看更多实用 AI。